好了，各位亲友大家好，我们开始今天的分享。先分享田颖同学的一个体会啊。他是学824课的体会，就是上一次的陪爸妈小记2。说读了这篇文章啊，还没听课，这篇文章就给我看哭了。说实话，今天去给父母扫墓，因路太远，去了一整天，回来啊累得浑身难受。但一看到李老师的文章，就像身体里面注入了无限活力一样，瞬间融化了身心上的疲惫。随看随感动落泪。李老师讲的那些与父母之间的场景啊，很多都能联想到自己身上，不容得不落泪。说这也是人工智能永远替代不了的人类特有的内容。说也想起了我小时候父母照顾我的每一个瞬间，想起父母老了以后和我们同住的时候，依然在爱护着我们的时刻。虽然我曾在父母生命最后几年尽己所能的侍奉，说在兄长不在身边的时候为父亲送过钟，在母亲卧床几年也曾贴身照顾，不嫌脏累啊，接屎接尿。但相较父母给子女的爱，真的是子女啊永远都还不完。说父母之爱，甚至家族祖先的传承，都是那样的厚重。这就是李老师啊用爱护生命的来处。说把这又磁化成每一个爱的心法，分享给我们共同受益。说我想和李老师说，您今天的文章又触动和温暖了多少人的心，换了多少人的泪呀！但是您的文章我一点也不觉得长，只觉得没有看够。说那一句老吾老以及人之老，幼吾幼以及人之幼啊，我便觉道尽了所有。父母之爱便是天下大同的爱，没有时空国界之分。虽然我已没有父母可孝，但我还有爱人的父母，以及更多他人的父母，一样是父母，同样可以尽子女之孝，以爱心善待。说最近正好在临写孝经，对李老师提起的孝经开宗明义啊，是身体发肤受之父母，不敢毁伤，孝之始也的内容深有感触。所以我要照顾好自己，同样也是尽孝。因为啊，我也是母根呐。说您今天的课程文章也治好了我对父母的一丝愧疚，这也是我自己心里的问题啊。是因为父母和子女之间没有别的，一切都是爱，也都源于爱。爱就是治愈心的良方，有爱啊就没问题。说我会继续跟着李老师的课学习，向良安时空中同修的老师们学习，好好修心，踏实践行。田英老师还有不少的老师啊，有的在群里分享，有的给我私信，有的在文章后面留言，就谈了自己的这样一些体会，非常感谢大家的这个分享，大家的关注啊。好了，今天想跟大家分享就是我写的这篇文章的第三小部分吧，因为确实比较长啊，有8000多字，把它分成了2篇来说的。在家里面呢，和父母就是在一起闲聊天，就是很随随便便的这样一些聊天呀，发生的这样一些事儿，我把它记录了下来。说今天晚上我也想跟大家就像聊天一样来分享我第三部分后面还有的这几个小部分吧。说第一个题呢，也可能看到了，说仙佛本是凡人做啊，只怕凡人不肯修。这为什么提到这一点呢？就是我们平常在家里面，我爸爸一般比较安静，就我们很小的时候，就好像就很少跟爸爸交流，爸爸在那一坐就一动也不动，也非常安静。就我们回去之后，孩子们都围在妈妈身边，就爸爸静静的就在那坐着。但是现在岁数大了以后啊，我们回去之后和爸爸交流会越来越多了啊。就那天呢，就和爸爸谈起了这个 AI。就是我想跟他介绍这些内容。我爸爸也看了，有时候看电视上讲的不太懂，也就问我。然后呢，我就打开豆包就跟他通话。一通话呢，我就跟豆包说，我想给我爸爸讲一讲 AI 的情况。结果豆包直接就开始喊了，就说叔叔好。像我爸爸耳朵也背，但那个声音很大，他也听到了。他说他还能说话呀。我就问了一些问题，比方说我老家的赣语啊，是什么时候原来属于山东，什么时候划到江苏的，他都回答的非常清楚。
非常非常清楚，讲的很多很清楚。我爸爸听到之后就也都很惊讶，他说的确是这样，说我们这儿过去属于灵异专区，说这个他怎么都能知道啊？他觉得很奇怪。正好我就看了我爸爸平常看那个书，有几本书有难经教释啊、伤寒论等等，好像我拿了一本难经教释这本书，然后呢，他可以拍照片的，可以看到视频看到的书，我说您看看这个书，你能不能帮我总结一下？就我刚一说完，豆包就开始滔滔不绝的就开始讲这个难经的这些内容了。这就让我爸爸非常吃惊啊！他觉得好像你问别的事儿，说这是很专业的中医的事儿，他怎么能够说的这么明白啊？他就说：“哎呀，说得好，说得好，说这不是神了吗？这不是就一直在这么讲。”然后呢，我又和爸爸讲了一些，因为我对他也不是不了解，就只是看了一些新闻，看一些内容，跟爸爸讲他能够做一些什么样的事儿。就爸爸听了之后啊，真的就若有所思，他就说：“哎呀，按过去的说法。”说这个 AI 现在能做到的事儿，那不就是神仙才能做到的吗？接着他又说什么呢？说 AI 可是却是人发明的呀，那可见说真正的那个大神就是人呢，说人才是神，人才是神。真的，我就说有时候我真的很佩服爸爸，因为从小受到的这种国学教育，那个国学的底蕴啊，所以老中医啊，他真的很敬仰天地，天人合一嘛。天人合一，但是呢，他自己从不把希望寄托在虚无缥缈的力量上。黄帝内经讲那个神者正气，我爸爸也跟我讲过，他说正气在哪儿？说在人心啊。他就即使退一万步讲，说即使有神，他要起作用，也还得经过人才能发挥他那个神用。为什么？因为他是医生啊。面对病人的时候，你不动手，没有神来去救他的。哪怕神想救，那神也得通过你去救。他说面对病人，你必须真诚用心，才能够如有神助。就神要助你，你这儿不用心，他也助不了。大家想什么呀？可能我觉得，因为他当医生当了一辈的医生是面对病人，你必须真诚的用心，才能如有神助，救死扶伤。那个神仙他不会自己就把你怎么样，他必须通过医生，通过人心去起作用。说那些神都是人做的。爸爸还举例子说，你看土地老爷姓张，太上老君姓李城隍老爷、天地老爷、玉皇大帝说都有姓。就这些神，就包括那个分神的姜子牙，他也有姓也都是人做的。就是说，仙佛本是人，凡人做，只怕凡人不肯修。你不肯修，你就成不了仙佛。所以爸爸就说那些所谓的神仙，那是大修行人。所以我想我们学习传统文化，我们良人社会一直在讲这个信。我过去也曾经讲过，说信佛、信道、信主。那个佛道主是什么？不都是心吗？即心即佛呀，那道就是心啊。大家想是不是？说你要做什么事儿，说灵不灵？是谁灵？是你心灵不灵，你心得诚，心诚则灵。关键你那个心这儿起作用。就说到这儿我就想到因为有朋友就问到，比方说就有一个好朋友问我说老师你都没有写一写，说妈妈那时候肺有毛病，有鼻炎，通过练呼吸练好，但是没有写呢。因为前面曾经分享过，所以我这次就没有写这个点但是我想跟大家说一说比方说我妈妈有肺气肿萎缩性鼻炎，有很多毛病。通过练深呼吸，就单纯就是练深呼吸，他就练好了。为什么呢？为什么他就练好了呢？就我妈妈练好了以后，她有教给周围的邻居亲戚有这样问题，叫他们练，但没有一个练好的，只有我妈妈一个人练好了。为什么她能练好呢？就刚才讲的这个心诚信他就觉得那我儿子学的这些东西，我儿子教我的，那不一定是最好的吗？他得相信自己的儿子，所以他这一做的，他就觉得我儿子教给我，那一定是最好的，一定是最好的。他没有再问别的，
我也没有跟他讲任何的这个道理那个道理都没有说。我曾经说过，有同学就问说你母亲做的怎么起事怎么收工啊？我没有，你看起事收工都没有讲，就只是讲就这样做就好。但妈妈就信，这个信太重要了，就往这一做，哎呀，我儿子教我的，哎呀，我一锻炼就能好，心非常的诚啊，非常诚。如果你有疑惑，这样行吗？是不是还有别的他没教我呀？那可能那些邻居，可能他们可能就会这样想法，说真的就行吗？是不是别的他也说不懂啊？他说不清楚。其实妈妈说的很清楚，就是这么做。我跟妈妈说，也就是这样。也就是说你是不是还有什么这行吗？你一起疑，说贪嗔痴慢那个疑，你起这个疑，你怀疑，你心就不专了，心就不定了，就不定了。特别是我妈妈呢，就是学了这个之后啊，她就开始做，有时候一天啊往那一坐，做呼吸可以1-2个小时不动。说仙佛本是凡人做，只怕凡人不肯修。不单单做仙佛，你身体健康不健康也是这样，也是这样，就只怕你什么，你不肯去练。大家想是不是这样？你家庭的和谐幸福也是这样，也都是可以做到和谐，做到美满，做到幸福，就看你能不能改自己，能不能修自己的心。你如果把你现在所谓你的生活不是很好等等，不是太好，你把这个责任全推到外面去，都是别人的事儿，都是社会的事儿，唯独没有你自己的事儿，你不改自己的心，那你的情况你怎么能改得了？是吧？仙佛不是凡人做，只怕凡人不肯修。幸福的生活也是凡人所创造的，只怕你不肯去做，不肯去努力，不肯去什么改变自己。凡人不肯修什么呢？修掉你自己那个贪嗔痴慢疑怨恨恼怒烦。所以这是时间关系，我不讲太多了，就是讲这第一点啊，就仙佛不是凡人做，只怕凡人不肯修。而这个修呢，它又不是说需要什么，我到寺庙里，我到哪里去，到深山老林里去，我才去修去。所以第二个题我就讲了，仙气佛气，佛气仙气不如淡淡的烟火气，不如淡淡的烟火气。我在家里面是老小啊，从小哥哥姐姐、我爸妈妈和哥哥姐姐都很宠我，我没做过饭呀，也没有我机会让我做饭，或者读书工作外面都吃食堂啊，也不做饭。结婚以后呢，就我妻子就把做饭的全都包了，我自己也做不好饭，有时候也怕做饭。但是最近几年回家呢，我就是为了不让妈妈劳累嘛，我就开始学着做饭。那真的我爸妈妈就是这点特别好啊，那从来不挑剔。你不管做什么，你问他什么，他就你做什么吃什么，从来不挑。你咸了淡了，他从来不埋怨。后来我就想，我自己这个不挑食，到哪儿都不挑食，其实也是从爸爸妈妈这儿来的哈。就是就特别是我们讲的换版本嘛，就这次我回去我去做饭的时候，我就想我就会，我本来我就会，这个胆子越来越大了啊，就是基本上我在家的时候就这样，那个饭菜都是我在那做，我就包了。这每天早上起来了，早上也起得比较早啊，就烧水做早饭。为什么大家听说怎么现在还烧水做早饭？因为本来有电可以烧水的，煤气也可以烧水。可是呢，爸妈节省一辈子了，就觉得家里有很多木头啊、柴火啊，有什么玉米棒啊等等这一些吧，说这些不烧不浪费了吗？所以就有一个烧水的炉，所谓的快炉，这个炉子放在院子里面，然后把柴火放进去烧，要烧这个水。用这个炉烧水的时候，那个烟啊，就是有时候风一吹，就吹得满身都是有那种烟味儿吧。说早晨这个烧水做饭，然后吃饭、洗碗、刷碗，然后陪着爸爸妈妈啊，然后到中午呢又是中午饭，然后又是这一套啊，然后到晚上也是一样啊，他继续做饭怎么样？就是当你发现什么就每一天忙活的就全身真的有满身的烟火气，但是呢，你就发现，就当你乐在其中，享受这个过程的时候，那就不一样。如果你干这些活觉得哎呀，怎么天天都是我干这个活，
我太累了，就是你心不甘情不愿，你不愿意去做这个，你觉得付出了做的这个之后，你觉得为什么他不做，为什么我，那你就累了。他你心甘情愿去做这个事儿，而且生怕我做不好，我还想做得更好的时候，哎，你变得很轻松了，你真的觉得呀，这件事没什么，不就是这点事儿吗？你心里面很清静的时候，一罗列下来之后，很快就把它能完成。你会觉得生命很轻盈，因为你做这事不是给别人看的，不是被动，而是主动的。那这个时候啊，哎呀，你干这些活，它就不是消耗，你就不累了，而变成了什么？变成了滋养。就会想啊，就虽然你身上满是烟火气，可是体内是怎么样呢？气血合畅，正气充足，真的是这样。每一天晚上按照爸妈了休息了以后，然后把它一打坐一坐，哇，那个状态真的出奇的好啊！后面再过一段时间以后，我要专门讲这个呼吸，还有讲也可以说一个新的观点吧，关于练呼吸啊，最后就要是练出所谓的胎息这样一种状态。所以我也在家里也在这样去练，你练的真的状态非常非常的好啊，非常非常好。所以真正的修，它不是说在文字里，不是在说天天读书怎么样，那就能修得了，那必须在生活当中。在生活当中，无论工作也好，做家务也好，干什么事儿也好，只要你全情投入，你乐在其中，你心甘情愿，哇，身心合一，你做的是没有杂念啊，没有杂念。你生活中那就是他用爱护生命啊，用爱护生命。你在生活中这样去做去修了，哎，虽然有满身烟火气，但我来给大家讲一个我觉得很有意思的哈，就每天晚上，比方是前段时间天气还是比较凉啊，农村洗澡什么也不太方便，有时候我几天也没有洗澡啊，有时晚上睡觉那个天气比较凉嘛，凉有时候这个我那个衣服一围，然后打坐，看我身上那个烟火气啊，你就闻到了，能闻到那个烟火气。可是，在那个淡淡的烟火气里呀，哦，那个状态真的非常非常的好啊，非常好。那还有一个状态是什么呢？坐在妈妈身边，这妈妈你坐在妈妈身边，哎呀，你搂着她，靠着她在那儿，哎呀，在母亲身边那种感觉，大道不也是母亲吗？前面讲分享那个15母，就和母亲在一起，就在母亲那个爱里面，在她那个慈悲里面，在母亲那个磁场里面。当然，你这也有磁场，那磁场是一个，所以你这一打坐的时候，哇，你就好像在妈妈的磁场里，你有这种状态啊，所有的杂念全都没了。所以两个状态，一个是你闻着那个烟火气哈，就在你在家烟火气其实也是那个爱的气，再一个一旦就好像在妈妈的怀抱里，在妈妈的怀抱里那种感觉，在天地大道这个母亲的这怀里，就这种状态真的是非常非常美好，而且非常快就一下就是那个状态，不需要是多长时间才进入那个状态，你往那一待，立刻就是。所以这个修，我想我也讲了一个同朋友的例子啊，是那个仙气佛气啊，不如淡淡的烟火气，淡淡的生活中，就是讲在生活中去练嘛，生活中练，是你往那一待，是有烟火的气息，你的呀，在母亲身边一样，在母亲身边一样，说那种爱，因为什么呢？你始终其实每个人啊，你始终都在妈妈的心里。在生养你的妈妈的心里，在大道的心里面嘛。所以下面分享的这个就是说儿行千里母担忧。就最近几年啊，就我回老家，真的这样，我大概有5、6年有了，好像是好多年了。我回去之后啊，我哪儿也没出去，哪儿也不出去，
说回去之后找找过去的同学朋友，真的一个都没有。因为我总想多一点时间陪在妈妈身边啊，就也没有就没基本上没离开过那个村子，就甚至很少就离开家门，就在家里面。直到晚上了出去说啊，家里面去看看，到姐姐那儿去啊，就在有时候在村子里走一走啊，村里走一走。但是前天啊，就是有一天啊，就是我终于去县城，为什么这个有个脚趾甲盖长到肉里去了？我外甥女就告诉我说哪个地方也可以修脚，我就去了。我去也等到晚饭以后，我才出去，开车出去了。就来回路上大概是1个小时时间，修也修了大概有40分钟啊，反正大概这个时间吧。就我那时候我就想着，既然我到县城，我好多同学就在这儿，想找他们在一块聊一聊，玩一玩。其实也没有什么具体的事儿，就觉得哎呀，好长时间不见了哈，觉得大家可以想象那样一种感觉。可是我隐隐就有一种感觉，哎呀，我得早点回去啊，早点回家去，我就没有，后来就没有联系。就我一进院子，我二哥就跟我说说咱妈一直在等你呢，她不睡啊，一直怎么都不睡，非要等你回来，说是刚刚才让她上床躺下了，但是已经躺下了啊，二哥才出来。就我马上我一进我看见妈妈又坐在那儿去了，那正在穿衣服。与爸爸劝他说你躺下吧，一会儿就回来了，你不要坐着等了，他就坚持要坐着等。就我过去抓着我妈妈的手，我妈妈就好像好久没见到我一样，就认真的端详。哎呀，说小孩回来了。然后呢，你看他一下子就哎呀放松了，安稳了，在嘴里说啊好好好，我跟你休息睡吧睡吧，好好好，就躺下睡了。所以我就说都说儿行千里母担忧，事实上就是不用千里呀，儿一出门便担忧。不单单我妈妈这样，天下的母亲可能都是这样。说母亲这一辈子就是这样啊，送孩子出门，然后盼孩子回家，盼孩子回家。所以我们每一个人，你就一直都在哪儿啊？都在妈妈的心里。你在妈妈心里，只不过你有没有那个心，你觉知没觉知到，一直在妈妈的心里。你一直在大道的这个心里，就跟你对这个道有没有觉知，对爱有没有觉知。你每当你有觉知的时候，它就在那儿，当下即是。你没有觉知，它在那儿，好像对你也不起什么作用。是学习传统文化，要练这种爱的觉知。你要练，我能给爱，奉献爱。你还有什么呢？有一种觉知，什么？感受被爱，感受被爱。你不要总觉得，哎呦，我就是个付出者。其实你在付出的时候，平常你不知道你得到了别人多少的关爱，只是你自己怎么样，可能没有去觉知它。爱的感知啊，非常非常的重要。这种爱它是可以传承的，就像我家里也是一样啊。我写到了我姐姐，就过去出门这妈妈要送啊，一定要送到大门口，就这次就没让她送，那姐姐送啊，然后姐夫送我去高铁站。真的就大概还有10几分钟的时间，我姐姐来电话，我一看到来电话，我知道可能是不是有什么事儿了，她就忘了准备的鱼啊，有一份鱼给我已经带了一些，有一份鱼就没有带，她忘了给我带了。她发现以后，我就马上可能发现的时候，我姐夫已经把我送到了高铁站，往回走，他联系上之后，他骑电动车他怕晚了，往这赶，姐夫回去中间碰到了。然后把他接上，掉头又回到高铁站，就给我送这个东西哈。就过去啊，我离开家门的时候，我相信很多人都是这样的哈。父母啊，我妈妈就把那个车的后备箱、前座、中间只要有空的，他就把各种东西放进去，菜呀、吃的等等等等，可以。我记得有一次数了几十种东西。那现在呢，妈妈想不到这么多了，就换成姐姐了。每次回去，因为现在在西安，离老家很远，我就没有开车坐高铁，就怨我你怎么不开车回来？开车可以多带一些东西啊。即使是这样啊，就每一次我要走之前，前面2天我姐夫就去赶集，我说买东西了，我姐夫就在厨房里就开始忙活了。
真的就各种东西啊，你们这次就是煎饼啊，像我们老家有个叫潮牌呀、虾皮呀、做好的鱼虾、板栗、花生、炒米呀、汤圆馅儿、荠菜团是韭菜大葱，各种东西，只要看到你那个箱子还空着点，就想着那块这块还能装点什么，还能装点什么，就就把母亲那个爱啊，就我姐姐就接下来了。我就写了说有姐姐的弟弟啊，真的是很幸福的，真的是非常幸福。说希望天下父母都被温柔以待，而对待深爱自己的姐妹，你不也是应该吗？温柔以待啊！特别我也想到两岸时空啊，有诸多的兄弟姐妹，经常看到有一个人提出一个问题，马上就有人来回答来帮助。那天我看到有个同学说自己身体不舒服了，马上就有很多的祝福和关爱，很多提示你要怎么样。也是一个大的家庭啊，真的也祝福两岸时空的兄弟姐妹们啊，健健康康，快快乐乐，我们都互相彼此温柔以待。下面我分享那个题就是短视频啊，短视频我在高铁上已经上了高铁，但闭目养神，我就想到刚才姐姐给我送那个鱼来的，我因为在高铁那已经进站了，就咱也不让出来，我就在那从那个大玻璃看到那个从那个停车场姐姐往这跑啊，哎呀想跑快又跑不动的那个样子哈，哎呀我坐在高铁我想哎呀刚才应该把它录下来，多珍贵的这样一个影像，还把它录下来。可是你又想到，可是自己想，当时根本想不到去录像，你就心疼姐姐，让希望她慢一点，你别待会儿周围车很多撞到了，就哪里有没有心思或者根本想不到去录像。就有一天我和姐姐在一起也说到，因为看到这个微信短视频里经常会讲一些老年人父母的那样一些事儿啊，就说哎呀，说如果说把我爸妈的这些生活日常拍成短视频，一定也会很好。可是当你要去想一举手拍的时候，你一切就不自然了哈，就想哎呀，不能为了视频而视频，就不想因为视频而分一点点和父母在一起的那个心，就不想去分心，就是那种温暖的那个瞬间。那种温暖，你拿着视频去拍的时候，那个感觉就没有了，就变了味道了，变了味道。就上一次就是我那个写那个小结之后，有个朋友就给我私信说：“石李老师说你怎么那么会投胎啊？选了这么好的父母。”事实上我说啊，就是我的家啊是千千万万个普通家庭的一员，就像我们和父母在一块的这些事儿，在每个家庭里都会有。但可能我们不会拍视频，可能有的人可能不太会写，不会拍视频，我就想啊，真的没关系。我们的心啊，就是一台摄像机，我们可以用我们的心，就把这一切美好和幸福记录下来。大概想什么？你眼睛这镜头啊，你心就是那个摄像机。当你这种感觉的时候，大家注意啊，我真的有这样一个体会啊，就在高铁这一路往西安往西走，也陇海线啊，就穿过江苏啊、河南、安徽、河南到陕西，就是这东西往一条线嘛，你就会觉得呀，好像穿行在祖国这个天空、大地和天空里，就那种感觉，天高云淡呐，广阔无垠。一想到这儿，我就觉得呀。陈浩先生不是说过吗？说己之心无以圣人之心，广阔无垠，万善皆备。就是说人的心啊，因为广阔无垠而和谁同体？和虚空同体。因为万善皆备，才和大道同用。大家想是不是这样？你本来和虚空是同体的，那就是说，记录在你心中的这个影像，它也记录在什么虚空之中了。记录在你心中的这些东西，也记录在大道之中了。就好像是人在做，天在看。你就突然想，哎呀，记录在我心中的东西，不就用网络的词儿来说，不就上传到了云端了吗？你刹那之间就上传了。可是我突然觉得，呀，你要刹那之间或者瞬间，它还有个时间。说从这上传还有一个彼此，其实没有那个时间的间隔，也没有说上传这样一个过程，当下就是。
记录在你心中的，就记录在天之中了，天心之中了，记录在天心之中。就你的那些视听言动，你生命中那些生命的画卷，录在你的心中，也录在天心之中。那是同时的，它本来就是一个。善与恶都到了虚空之中，善因善果，恶因恶果，是种瓜得瓜，种豆得豆。那我们需不需要修自己的心啊？太需要修自己的心了，因为真的，你心中的东西，因为你和虚空是同体的嘛，你这儿就到那儿了，到那儿是到老天爷那儿了。说人在做天在看啊，大家想是不是这样？最后一个我想分享的是说，这叫无常之常，或者说什么无常之常什么意思啊？就是明常讲，一切都是无常的，但是无常之中还有个恒常的东西，把它叫做那个恒常的那个光啊。这真的是我感受很深很深的。就是回老家，每次回老家啊，就是老家变化的非常非常大。就过去很多地方你就找不到，谁家在哪你就找不到，这变了样子了，变了样子。就我就记得，就是我很小的时候呢，周围的邻居啊，那个什么婶婶呀、大娘啊等等吧，那些邻居就经常到我，或者是每一天都会到我家里来。到家里有个水井去打水呀，在那甚至在那洗衣服、弄菜等等，聊天在那儿。所以就你从小我就对他们就很熟悉很熟悉。可是每年回去，哎呀，我妈就会说谁谁谁走了，谁谁谁走了。就过去那些老邻居，那些老一辈啊，基本上都走的差不多了。就有时候你就感觉，哎，他们的孩子们就是他们原来那个家，他们各自的家那都很简陋啊，那都是土墙草房子，现在慢慢就变了。就原来他们那个家也没了，也变成新家，变成他们儿女的家了，变成儿女的家了。就有时候你会感觉这个，我去上坟去啊，就看到那个坟地里又多了好几个那个新的坟头啊，就是这个老人一批就在减少，可是新的呢，很多人出来我都不认识了。你会感觉到就好像所谓新陈代谢，就是自然的规律了。就这个空间没变，可空间里的人和事啊，整个故事才发生变化。再发生变化，你就站在那，你就会觉得，哎呀，就好像真的世事无常，是缘起性空。因为各种缘由，大家聚到了一起，这是一个家，那是一个家，那是一个家。你会觉得这个家是永远的了，它不会变的。可是呢，父母走了之后，这个家就没了，没了就变成新的小的家了，原来那个就没有了。你会觉得好像没有什么是一定的，没有什么是永远的，好像一切都是什么，都是无常的。可是有时候你站在院子里，半夜晚上你看向天空的时候，就你的目光从那具体的事儿和人上挪开的时候，你看到天空，你会觉得呀，那个星星在闪亮，你会突然会意识到，就刚才我讲那个短视频啊，说你做的你所有的那些东西能够上传到或者到云端到星空之中，我就觉得那些有无数个儿女、无数个人录在心里面。当然，我们说它上传到云端的那个真善美，那个爱，它是永恒的，别的都是无常。这些是恒常的那个光，而这些光就像那个星光一样，照亮夜空。而这些光也照亮自己，也照亮了什么子子孙孙的人世间。你就发现那些叔叔啊，那些婶婶、那些大娘啊，他们好像从肉体来说他们是没了，他们去世了，但我觉得他们还在，
他们的精神、他们的爱又传了下来。大家想是这样，就因为有这些前辈一代一代的人的他们那个爱，他们的真善美往下传递，才有了我们现在这样一个美好的世界。就是你在感叹世事无常的时候，你会发现无常之中它有一个恒常的东西，那个爱变成那种光芒，照亮自己也真的是照亮了子子孙孙的人世间。有时候我在想就好像这个灵性，这个爱，它是永恒存在的，只不过过几十年之后，它换一个身体，在这个人身上，然后再换一个身体，也换一个身体，它继续传着，继续去传承这个爱，一代一代，这一代为下一代，这下一代再为下一代，为下一代过上更加美好的生活。而每一代人呢，都在干什么呢？都在为这个真善美就好像添砖加瓦一样。我在这再创造这样的真善美，他在创造真善美，这个世界一定越来越美好，一定越来越美好。所以我分享在家里面陪父母的这样一些小技也真的就想传递这样的信息，爱、笑。如果说每个人都这样去做，在家里面都能够，就心甘情愿的去尽这样一些你该做的这样的一些事儿，你不把这些事儿当成是我如何，就是我心甘情愿的、自自然然的这样去做，你真的会觉得那个生命是很轻盈的。就做这些事儿，我们很多会觉得，说这是某某人说很孝顺，大家要向他学习，或者说他那个人怎么样向他学习，这好不好？当然好。但如果说每个人都把做这样的事儿当成就是很自然，你就应该是这样做的。就像杨万里先生讲的样，说圣人之道德既行而天下大安，天下既安而不知其所以安者，乃圣人之道德也。就人都去做好事儿，可是人不觉得是在做好事儿，也不需要做了好事需要表扬，需要干什么，都不需要这一些的时候，就一切变成了自然了。那这是圣人之道德既行了。就当你做这些事情的时候，你不要觉得说我在孝顺，我在干什么，就你发自内心你就觉得就应该是这样做的，就是很自然而然的他就会这样去做的。你做这个事不需要去被表扬，也不需要被记住，不需要什么都不需要，我就是这样的，是没有理由的，没有一个用头脑去总结去能说得出来的理由。就你心在一起，它本来它就应该是这样，本来就是这样的，就是这样一个意思。我们锻炼不就练这种本领吗？本来智慧嘛。我曾经把我讲的这些心法叫本来心法，我说本来就是安静的，本来就是健康的，这个事本来就是应该这样做的，它本来就是来自哪？来自本的。就你所做的这些事，所谓的你的能力也好，什么也好，它来自本的，它不是你要怎么样。我表达清楚意思没有所以我们在锻炼的时候也是这样，它本来就是这样的。你往那一站，我本来就是安静，这还需要怎么安静吗？我本来气血就是通畅的，还需要怎么样它才通畅吗？我本来就是幸福的，本来就是快乐，你要找理由，觉得好像哪有理由？就好像说你照顾父母烦不烦？不烦，为啥不烦？那没有理由，你干嘛要烦呢？一切本来就是光明的，你看归，然后我们说归到这儿了，
哦，本来就是这样的，世界本来就应该是这样的，家庭本来应该就是这样的，就是幸福的、美好的，好吧？我们现在就一起来体验这样的一种状态啊。放松，安静。好，脚分开，枕后八字，两臂慢慢上抬，身体微下蹲，往这一带，本来就是。本来就是安静的，是人之初性本善，是你站在这儿，你本来就是一团磁场，你和大自然本来就是合一的。全身的气血本来就是通畅，
静，本来就是安静的。身心本来就是一体，人天本来就是合一的。百会上灵，身体慢慢直起，脚慢慢合拢，手缓缓下落，重叠在肚脐上。静养，和静坐静养。
安静。在这个静谧的场中，慈悲的场中，祝良安时空的各位亲友健健康康，阖家幸福。好了，今天就分享到这儿。